走开。这是2023 9月16日下晡3點，台视聽小劇場所錄落來這個野頭親像太陽花。電吉他來，來講歌來。來 piano 嘿。來哈莫尼卡的，夠聲，好牌啊！你來，要來啊！嘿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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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兩者要唱看來哦！嘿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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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野頭親像太陽花，哎呦喂呀！這款的花蕊啊有氣勢，哎呦喂呀！少年的小天來結做伙，哎呦喂呀！是的，聽啥話？天落，唔驚地落，加起緊加一個倒好背啦。野豬頭的，拿本大的，提講推的，拍破一切舊關的。哦嘿，哦嘿，哦嘿，千百年來。咱拢互人壓落底，連喘一口氣，也愛看人面色，看人目色。行分頂的看人無目地，因有權有勢。躺只骹的是做牛做馬，咱無田無地，這是啥物社會？啥物號做公平？野頭親像啊太陽花啊，這款的花蕊啊有氣勢咯。少年的無錢又閣出身家啊，才會大家鬥陣來徛做伙啊。唔驚天落，唔驚地落，烏烏強甲年甲白啊。走大路的送報紙的，做新郎的，打破一切無公平。嘿哦嘿，嘿哦嘿，10年好冬，過10年猶是好冬，風水攏無論優勢，咱做甲流汗流血，賺的攏互頭家，咱互人拆食落腹，學官試驗。攏無出頭出天的機會，來，咱來坐一口氣，拼一擺輸贏，就算是德哥去鬥菜刀，嘛愛互因知一寡驗證。哎呀，野頭親像啊太陽花啦，這款的花蕊啊有氣勢啊，少年的不。日拍甲風吹啦，拼生拼死啊來到尾，唔驚天落，唔驚地落，結同心啦，有情無體，拍大面的請粗工的做烏手的，鬥陣創造新社會。嘿哦嘿，嘿哦嘿，來唱來唱來，嘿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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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真簡單嘛，你要唱哪裡唱？嘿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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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
那放好哦，准备哦。嘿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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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这是作词家林良德吼算做讲2023新的贡献的版本啦。不过伊伫2011迄时央贵文教协会要成立的时阵有办过活动，迄时的节目册内底就有这条诗啦，迄阵是诗尔嘛，因为无写melody吼，就迄时是诗尔。拄好咧筹备这个30周年的音乐会时阵吼，小弟就看到，感觉哇，这真赞呢吼！所以咱特别个定心来甲写做一个歌啦。趣味的就是讲，这条歌所用的这个苏带路啦，这个吉他的扩路，这个和弦的行法吼，是对1993的桑伯夫的第3拍的苏带路所来的吼。因为安怎呢？因为伫2023的时阵啦，桑伯夫的第3拍已经回到上盖早吼1992萧福德所写迄个版本。所以呢，阮2023要做桑伯夫的时阵第3拍就空起来嘛，空起来咱就甲刷过来，互这个新做的这个额头，就亲像太阳花这个歌来使用。因为这个林良德伊咧讲伊讲伊写这个额头亲像太阳花，是咧向这个桑伯夫致敬吼。伊毋是咧写桑伯夫这个小说咯，是咧桑伯夫致敬吼。所以咱嘛将这个 melody 这个曲式吼，这个苏带路啦吼，嘛向古早时代桑伯夫其中一拍来致敬啦吼。我讲真清楚，大家听甲灰煞煞啦吼，反正就放互大家听吼，咱就甲这个2023的额头亲像太阳花。和这个1993的桑伯夫第3拍做比较吼，大家就听得出来是类似的和弦甲这个苏带路吼，用安尼来互相致敬，无共时代，无共处理吼，这嘛相当的趣味啦吼。3点就起床哦，穿着破鞋就出门哦，报纸咧送线天嘛光哦，烦恼无钱吃早顿。头家要求真硬斗，伊是叫阮出外去推销拼命去做，嘛无到最后，搁叫阮结老车分斗，结老车分斗。你这个不仁不义的都市，只有一切来靠家己。对付无理的头家，只有做伙来抗议，做伙来抗议。头家，你挂阮的肉，搁吸阮的花。你这只阿爸的杀母，甲阮的保证金吞落腹肚底。你家己吃好好过过，毋管别人遐歹过。你靠势做恶做遮多，甲阮当作是奴隶。好嘿好嘿。甲咱比，阮工人的人价是上可贵
后家最后，互阮团结压落去，因阮受气故乡的代志。故乡的代志。迄是一个无声无息的时代，活伫黑暗甲光明混合的世界。故乡当然可爱，是阮出世的所在。阿母要走，嘛有留的交代。成功的时阵，就要倒转来。日头皮啊，插韭菜啊，日头啊，应该走